台北市西门町有一个60年历史的老店排骨大王，不久前因为老板移民所以关门了，当时很多老主顾大排长龙要赶吃最后一餐。现在好消息，这个排骨老店呢将要重出江湖，选在著名的夜市里重新开店，开张不到一个月，老主顾自动闻香而来。还记得60年的排骨大王吗？他回来了，三鸡两排快送。过了用餐时间，外送不断。以前的林师傅忙着酥炸排骨鸡排，李师傅忙着下面盛饭，黄师傅夹配菜，三人合作无间。老员工新店面菜色不变，继续承传60年的好味道。排骨鸡腿饭面炸得酥脆，青江菜、酸菜、肉燥、卤蛋四种老配菜也不变。还想再吃，所以我们再过来。有吃过以前老店？对。他们就打电话再问说，怎么走，怎么做？他们还说他们从原来的武昌街怎么坐车过来。他是新老板，看到老客人回流也很开心。当时看到旧的排骨大王老板收店移民，他找回昔日老师傅重新合作，打出新排骨大王名号。除了保留原始浙江排骨口味菜色，还新加了台式小吃，像是苦瓜、芋头、菜头各式熬到软烂的汤头之外，还多推出了卤肉饭、同仔米糕。不过新旧客人最爱的还是这一位。看到排骨啊，很 Q 很嫩啊，味道是很爽口。大排骨一口咬下去，客人满意的好滋味，看着老师傅们点滴在心头。我们这几个没有就是把这间店撑起来就好了，就是把原本的老味道给传承下来。对。回忆当年在老排骨大王工作的岁月，李师傅40年，林师傅25年，黄师傅7年，对于收掉的老店感情深厚。如今有机会自己重新开店当老板，只求传承传统味道给忠心的老客人。中天新闻黄宝彤、任一方台北报道。